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探索赛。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、形态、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。100元会员是纯粹赞助本频道，300元会员会在星期三和星期日发布会员影片。会员影片的内容是支撑及压力个股的分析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探索赛。探索赛，我是 Norray。那现在时间是下午的5:16。好，真的今天比较晚，因为有睡一个午觉。那睡起来之后，就也是摸啊摸，然后大概从3点，然后才开始在弄这一个东西。对，然后那时候想了，其实很早，东西都弄好，但是就是那个主题啊，就是今天的主题到底要讲什么东西。所以那刚刚其实就有想到。应该说，原本想到的东西想了一个小时，然后找了一些资料之后呢，还是决定说啊，算了，还是不要讲这个，所以拖啊拖啊，就拖到了现在5点。然后我们今天主题大家应该从这个封面看到了，所以这不是我原本想要讲的东西哦。不过就算是今天比较特别的吧哦，就是我们的航运嘛。好，那今天上涨100多点哦，不过呢哦，不过就是、哦、我们的贵买的部分是上涨没错，不过就是它没有像昨天的涨势那么的凶狠。哦，就跟我们那时候讲的一样，就是说，我认为它不会一次过啦，哦，反而是在这地方爆大量，但是爆了这个量之后，欸，看起来在高档爆大量，并且没有过压力的话，我会把它视为可能是被出货，哦，可能是被出货。有的人你昨天进场，哦，或者说你昨天看完别人分析之后才决定说啊突破了，哦，那我要进场，那可能呢，哦，下周可能是留下洗碗的，哦，好啦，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分享的东西吧。对，然后我们今天。现在已经5点多了嘛，然后弄一弄之后可能就是6:30、7点去发。那这个下面好14档个股就留到明天，对，那大家自己看好。如果说你想要去了解这些个股的话，明天再来看。那可能是下午或中午去发吧，就看什么时候做好。OK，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哦。那今天9月15号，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句话啦哦。这句话呢就是炫耀呢源自于匮乏。哦，因为大盘突破嘛，那如果说你刚好在昨天或者说今天呢，有进场，然后进场之后呢，马上就比如说涨停板还是什么等等诸如此类的话了哈，那或者是别人，那我相信应该蛮多人哈，如果勇敢追进去的话，或许在这几天来说，应该表现都还不错哦，因为其实大盘是连续上涨了大概4天吧，就大盘的部分，那贵买是落底之后就迅速的反弹，所以这一周可能就是从这个周二吧。周二开始就是连续上涨嘛，是大盘。然后呢，贵买的部分也是，所以说，如果说你有在更提早之前做进场的话，应该表现都还不会到太差，应该都还不错。所以说周末了我相信很多牛鬼蛇神都会出动，那到处炫自己的操作方法啊，然后我曾经讲过什么东西啊，你看它上涨了吧，我到处炫自己的这个对战单哦。那我相信很多人都会看那个什么那个PTT。哦，但是我自己本身是没有在看的。不过我现在蛮多年轻人，跟20几岁人都会去上面看，然后看东看西的。但是我本身没有在看，然后我还是能够存活到现在啦。好，哦，那不能说自己很厉害。好，那来以示自己是位投资高手。对，那早上看到这句话啦，我分享给大家啊。这句话就这样，我们再念一遍哈，就是炫耀源自于匮乏。然后这边稍微做一下解释哈，你也在疯狂的炫耀自己赚钱吗？哦，如果说你在朋友之间。家人之间，那或者说你有个什么朋友的一些群组哦，一些群组，然后炫耀说哦，我今天买多少，然后哎，没想到它上涨了，我今天买多少，哎，它涨停板了哦之类的哦。如果说你昨天或者说这一周我在炫耀的话，哦，你也在疯狂的炫耀自己赚钱吗？你也在疯狂炫耀自己曾经讲的个股吗？哎，我曾经讲的这个个股，我也在观察，今天涨上去了，然后很厉害什么之类的哦，你还在做这件事情吗？哦，那你的内心应该认为自己在。未来都没有这个机会了。我讲的是非常真实，因为怎样？因为其实我自己也是有一种那种感觉。哦，那所以说你拼了命的炫耀，然后害怕自己不能再这样成功了。就好像炫耀这件事情呢，好，假设我今天我骑摩托车，诶，我摩托车我本来就会骑嘛，没什么好炫耀的。但是假设，哦，我刚去驾训班学会开车，然后呢我载了我的家人，载我的朋友，诶，这个去哪里玩，然后都没事，然后路边停车，哇，好顺利哦，倒车入库也好顺利哦，那个小小的停车场我这样走，用一个 S 弯我还可以停进去，哦，我超厉害。那你会不会想炫耀？会，因为这是你不擅长的事情。所以如果说你还在做这些事情的话，那代表说你内心觉得你下一次可能 maybe 没有这个机会了。我为什么会那么清楚？哦，因为其实我也会，
那我会的点呢，并不在于个股，个股其实我会觉得说，只讲台股的话啦，我会觉得啊就那样。但是如果说我在期货方面我成功了，因为期货其实我觉得它本身就很高难度，对我自己操作不是很难，可能其他人操作很厉害的，但是如果说我在期货成功了，我会特别特别想跟别人分享哦，因为我觉得我下一次可能没有办法哦，大家能够如果说你有成功过，然后呢你也是近期来说你在做这件事情的话，你去思考一下什么样的事情呢你会想要特别去讲，因为你觉得你非常不擅长，因为你觉得下一次可能有可能会失败哦，投资就是一件可能会成功可能会失败。对，那还有一点就是我在加密货币，虽然说我现在已经没有在操作，因为我觉得我那时候只是想说哦，我操作比特币，但比特币的行情就很垃圾，就盘不太动，然后呢反而我觉得说啊，不如就是把时间省下来，那专注在个股，不然就专注在自己的生活，那可能那个获利的报酬还更加的高。对，因为他们那边还是要开杠杆，那每一笔单开的杠杆不一样，不像说台股融资固定化哦，那期货可能有时候它的那个保证金有可能会调，但是其实大致上都是那样子，个股期货那期货之类的。不过期货我本身比较烂啊，对，所以说，如果说你去思考一下，如果说你这周真的在做这件事情的话，你思考一下，你可能下一次你就会失败，哦、因为你觉得你没有自信，所以说你才会去炫耀这件事情。就像可能我会就刚刚讲啦，我也会嘛，我会炫耀说，我期货成功了这件事情，分享给我的家人，分享给我的朋友，哦，或分享在这个群组里面，我也会。就所以说，那是一个对心中缺了那么点什么。缺的东西，你就会想要去特别讲，像个股就不会，个股就要成功成功啊，失败失败。反正在我眼里，看到这个现形，可能大致上知道说，哦，成功那里，那失败那边。所以说我分享这句话给大家，然后让大家去好好思考一下，你是不是也陷入了这个炫耀的这个东西？然后你心中肯定是非常非常的匮乏那样那个东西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继续讲下去吧。那今天呢，哦，这是我们的标题嘛，大盘这个小格局涨至大致上到哪边哦？然后这个航运呢再次起航哦，一同当这个。航海王哦，这其实我不太知道要打什么标题，因为我已经看时间差不多了，应该赶快来录制哈。好，那我们来分享一下我们今天我的操作啦。今天没有任何停损，哦，没有任何停损，就是获利上上下下啦，就有的跌，然后有人在平盘晃啊，有的上涨。所以说今天以现股那边的话，其实是差不多了，我们比昨天多一点点吧。哦，昨天好像最多。最盘中的时候最多啦，那之后有慢慢消减，所以说其实今天跟昨天其实是差不多一个地步，对，一个点啦齁。那今天只有停利上权，对，像昨天说有部分停利嘛，停利在 20%， 因为看它是涨停板，那没想到今天直接杀一根，所以说在我是在它跌大概 9% 的时候才走，在盘中看的时候差不多跌 6%， 觉得说应该有一些撑吧。然后今天这个杀 9% 啦，杀 9% 快到跌停板的位置，我就把它全部卖掉，然后转到我觉得更喜欢的个股，然后我们来说明一下这个原因为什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有两档。那这一档的话，我们顺便讲，但是这一档有点愚蠢哦。但是虽然说很愚蠢，但是还是跟大家做分享。好，我们来看下这个上权吧。好，我们昨天说嘛，涨停板位置卖 20% 哦，就是 20%， 然后再跌到跌到大概 6% 的位置又卡住，在这位置的时候又卡住，然后想说应该 OK 啦。然后大概在尾盘看的时候，哇，已经跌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想说好吧，那我就把全部卖掉。那卖掉的原因在于说，它从这张图里面看起来。哦，它是算是不知道是不是历史啊，算是应该是历史最高的一个成交量哦，历史最高成交量。今天成交量是54900张，然后这边是52000张，而且它是一个在一个高档，而且是形成双头哦，双顶啊，双顶部的一个位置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我们要看大一点的话，变成说 maybe 它有机会是从这样子一个大 M 头哦，当然应该不会这样画了。不过因为它出现在高档，然后爆出这样的大量，那又快要吞没了，不过没吞没，然后也没锁等盈板，但是我认为我的这个获利就缩到大概剩 4% 左右吧，我没看错应该是 4% 啦。对，那我想办法把全部卖掉，然后转到我觉得更加有机会的。对，因为其实今天蛮多个股是涨跌互见，有些还是有上涨过后还是有一些回档。对，那我就把他这边的资金部位全部杀了，因为我比较想要做一个更加右侧的做法，就是把自己的资金更高的效率化。让资金能够在股市里面做一个滚动，不管是停损或是停利，哦，都把它做一个最高的滚动，那是我自己的一个看法，就全部卖光了。对，那昨天蛮可惜的是，就卖了 20%， 那还好有卖啦，哦，不然的话我到这个地方就一头空嘛。哦，虽然说还是赚钱，哦，不过就是整个那种颓势的感觉就出来了。好，那看一下这个吧，郁金光蛮无聊的，然后我们看另外一边线图好了，我们先拿这个好了，我先拿 Apple 拿一个嘛。好，郁金光的部分哦，那郁金光的部分是
我是做多还是做空？其实我是做空啦，我在我是说在这个地方我做多吗？拉上去这位置我卖掉，这一根卖掉，然后跌下来这一根也是砍在这个地方，全部卖光了。然后在昨天拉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，哎，一样哈，一样老话一句，是不想要留现金啊，就说在这个地方做空啦，就是原先这个线的地方做空。那今天这个位置呢，我就在它掉大概一两块的地方的时候，我就把它给补回来了，我就把它补回来了，然后把资金又丢到应该不算。丢吗？我今天买了什么？我想一下。对对对，我把资金又塞到别的地方去了，就是在昨天尾盘的时候看一看，觉得说啊，算了，来做一下空好了，因为觉得说，哎，这个地方感觉上是那个站不站上去，然后也其实有抓一点点啊，可能越过这个地方的走。对，那整个其实整个盈亏比来说，其实也还算 OK， 但是是可能抓一个1比2的盈亏比，这样1比 2.5 之类的盈亏比。对，但是今天还是选择把它给走了，因为觉得说做空还是有点怪怪的，所以说这笔单也不是一个非常正常的操作，但是就是赚一点点，赚一点点，一丢丢，然后就走了。好，那大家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所以其实就是停利这个跟运行光，那运光赚比较少，那上权也赚不多哦。好，我们继续讲下去哦。那今天那个开平盘呢，早上还向下测试这个昨晚的夜盘支撑16810，然后测试完毕向上进攻到昨天说的这个压力呢16880，然后爆大量，我在盘中爆大量哦，出货。那正当大家以为反转点到的时候，然后又默默的慢慢的上涨至突破，所以说今天是有突破昨天看的那个16800这个压力哦，然后坐收在16906。对，所以说如果说我们若用这个格局来看这个形态的话，满足有机会形成 A 段等于 B 段的走势，然后到达17000，我们待会来看。然后这个贵买的部分就是跟刚前面开头讲的，就是碰压219啦，所以说昨天就说碰到不觉得碰一次会马上去做突破啦。对，所以昨天追买突破的盘哦，有可能今天留下洗碗，就像你昨天追这个我去卖掉这个上权的涨停板的话，那如果说你在开盘哦，这个压力没有去卖掉的话，那你可能就洗下一根哦，直接当天直接跌了可能 10% 左右。如果说你就追在这个位置的话，今天开盘再追的话会洗下来，那它现在站回去需要一些时间做整理，但我们没办法保证说它到底会不会上去，或者说它会下去这件事情，因为我不晓得今天接的人到底是谁，我 maybe 搞不好是另外主力接走，但是总结来说啦，就是会进行一些盘整。那我觉得我要把我的资金更高的这个效率化，但是在过往的情绪里面，其实我有失败过蛮多档，就是像智毅也是杀下来，也是涨上去涨停，隔壁跟杀下来，被隔日冲倒下来。那还有汉语博那这两档我是后面又在进场不然的话，其实这两档就在他现在的位置的时候，我就全部卖光，但是我在后面又重新再进场，又抓到一个支撑做进场，对，所以大致上是这样。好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个大盘的部分哦，我跟大家看一下这一个先看一下我们的一站组。15分 K 啊，拜拜。OK， 那看一下吧。那在早上的时候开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慢慢的呢，拉到这个地方。我们看这边好了。那这边的话是这样子啦，这是在昨天晚上的，这是夜盘的，有包含夜盘的。那昨天今天早上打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就起飞到这边爆大量，然后还收一根有点烂的一根涨势啊，就是以涨势来说是有点烂，因为大黑 K， 而且还有穿线。不过后面慢慢拉到这里之后，直接突破。对，所以说以日线格局来说，它是已经站上去上面的，而日线格局已经站上去16880。那下一个位阶，老实讲，我还没有认真抓哦。下一个位阶的话，其实不太知道应该抓哪里哦。我的话应该抓这边这个小 M 头吧，小 M 头的话大致上也是16970左右。OK， 那这是小格局的，算是更小格、更细一点来看的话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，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有机会涨一个 A 段等于 B 段的那个涨幅哦。OK， 那我们用这边看。我们这边看，那这个是有包含的哦。这个我们讲哦，这个满足有机会形成 A 段等于 B 段那个涨幅到万七这个位置是有这一个夜盘的部分。那夜盘部分我们从这地方开始抓，好，这个转折点上涨下来的转折点，然后拉到这个，然后这个地方等于是一个强势整理的阶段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等于 A 段等于 B 段，那拉远来看的话，就差不多涨到17050哦，17050哦，那17050呢，又刚好跟我们之前这个压力的点去 match 到哦，所以说我刚刚这个地方不是有抓一条吗？我这个地方只有抓一条，大概16950左右，16960地方抓一条。但是呢，我这一波是看向有机会到达这个17050这边才开始做整理。对，那这是以比较结构上的方法去看。其实这边其实也有啊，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也是哈，它是这样往上抓，但是它又再度突破了。它突破了，它算是抓两波了，两波上来到差不多到这里吧。但是其实它又超过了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要重抓，从那边开始抓的话，它的满足点刚好也是到达我们的压力区哦，这个 M 头，然后还有这个下跌后的反抽向下，对，所以目前是以小格局来说，可能有机会涨至17050，然后大的话，昨天有说嘛，17300这个位置 ，OK， 那这样子，
那都是一个大概的一个方向，可能会随之而改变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那这个 AI 呢，从周一破线后，然后说到周五，这是今天嘛，等破底翻，哈，就是一言以蔽之啊。我们这边再来看一下，就很简单的看一下伟创嘛。我们这边说嘛，如果说你很开心去说啊，昨天伟创大涨去追的话，那你看哦，今天开在哪里？今天开在107.5。哦，然后就又往下收，收到 104.5， 那会不会还是有机会往上进攻？还是有啦，我觉得还是有啊，至少它的线呢，哦，至少它的线不是这样，它至少它的线不是说，哎，今天盘中涨到什么110、112，哦，然后这边再收一根很长的这个这样子，我们昨天有讲这种上影线，哦，算是垂头线，然后去下压，它是开高走低，就是说这个地方是有在做压制，那会不会这个地方哪一天就突破了107，哦，站上去，还是有机会，反正就等待吧，然后技嘉也是等待，哦，就是等待到285以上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那强势族群在今天呢，其实就是有的记忆体、IC 设计、散装航运啊，散装航运，然后 PCB 都蛮多的。说整体的盘势，吼，虽然说昨天突破了大盘，但是没有非常专注的在拉大盘的感觉，就没有很专注在拉，而是把这个资金呢扩散到个股身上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处处都是机会，那也不要去一样啊，就老生常谈，不要去重压某一档个股，而是去分散啊。比如说，我们已经讲了五个族群。哦，那你喜欢散装航运，把它看成一个 OK。好，那变成说，哦，这边丢，然后这边丢一档。哦，那你比较喜欢 IC 设计，然后丢两档。哦，而且 IC 设计其实里面有分了非常非常非常多族群嘛。哦，非常非常多，有 Type C 啊，然后有一些什么 MCU 啊，然后等等，反正就很多了哈。USB 啊之类的哈，那反正就是有非常多不同的族群。那你可以去分散嘛，分散投。哦 ，PCB 也丢一档，然后你总共哦，就抓个十档，然后分散在不同这个类别里面，然后去。不要说今天上涨，然后或者说今天下跌，然后就觉得心态有点崩，而是要去有一个自己一套的那一个停利点的，就是说这个拉到10%才怎么样，才要去卖哦。不要说拉个一两块我就会卖哦，那我觉得没有太大意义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先来看一下这整体的大盘的部分哦。好，那其他一个新闻可以讲啊，就是这个东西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是这个安谋这个挂牌首日哈，这股价飙涨25%，然后苹果、辉达、谷歌、超微、台积电的联发科都是他们的股东。然后在联发科的部分，好像昨天才宣布啦，我昨天才宣布说他要这个昨天才宣布，9月14号才宣布说，透过子公司，这个我不知道怎么念哦，应该是 GenTech 啊，以这个每股50元呢，总金额2500万美元，然后取得持股比例是0.05%。那这个台积电的部分，我忘记多少，好像是零点多吧，我不太记得，我忘记了。反正呢，就是说，联发科今天大涨嘛，可能也是因为这个消息，或者是说它本身就是已经突破了。在周二的时候，我就说，联发科突破，那是不是代表说 IC 设计这一波是涨真的？如果说你有看复盘的话，你应该知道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来稍微直接快速来看一下，你看到这个是昨天那个安谋的这一个涨势哦，它原本呢一开始是在 56.21， 然后最终上涨到63啊，所以说整体的格局呢就是一种其实看不出来，一根而已看不出来啊。我们看这个纳指吧，那纳指的部分呢一样啊，日线格局我觉得就简单看吧，那么简单看其实最大的级别的支撑是16260，那真的跌破的话也不要跌破这根低点，我这边持续看这地方应该是目前看起来是形成一个大的一个反转吧，哦，一个空间的盘整，不是说反转，空间的盘整，那会不会一直盘，盘到最后跌破，还是有机会啊？对，所以说，我们不能说像纳指涨得很好，但是就是我们就是以一个方向来说，它是在盘整。对，那盘整其实没有方向的时候，也是一种方向嘛，就是说个股表现可能特别好，那或者是说可能别的国家它只要不要拖累台股就好了嘛，哦，因为我们是操作台股的。好，我们看它这个辉达吧，那辉达呢，昨天开盘还不错，开高走低，然后有跟下影线一样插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说我还是仍然认为说这一层呢，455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支撑，只要守住呢，还是有机会向上去到达这个地方。OK。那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郁金光。那我们这边就不看这个了。哦，那我们这边就开始，来讲这个，能讲多久？22分哦。然后我们这边开始来讲这个长荣到这个惠阳的部分哦。那这个玉明跟惠阳之前有讲过，那其实在那时候是在哪里？好像在8月18号。好，我们今天看一下哦，是这个。今天其实就是这个华星光跌停，但我觉得跌停它其实好像蛮常涨停跌停的，所以我觉得它好像也没跌到支撑啊。不过我们今天没有讲这个，我们看它是领先的哈，这个榜上有名哈，散装航运、货柜航运、航运股啊、船产股也在里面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这是我的那个，就是我们的那个会员个股啦，然后我在8月20号的时候放，那我记得我在8月18号的那个直播的时候有人问，然后讲的东西其实是一模一样。那我只是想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图，哦，这是惠阳 KY， 那可以看到我们画面中的图是我把支撑画在这个50块，对，然后其实大家应该听不到里面讲什么，那我们就稍微去切一下，
四维行，我们切到这个域名好了，域名比较准确一点啊。那其他其实是没有机会，四维行、台行是没有机会，然后台船是已经涨上去了，是真的有反弹。所以那时候域名的部分的话，我是说了，到这个画面中的 44.3 44.3 有止稳的话，或者是站上去上面那一层，站上去这个在49块以上，然后做止稳的话再考虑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来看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域名好了。域名的话在这个地方，看这个图吧，然后再看这个图，那时候在这一根嘛。然后在这一根，然后我说这边这个等待回撤嘛，或者说这地方等待这个突破之后回撤，所以说这档我没有进场，我跟老师讲我没有进场，对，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忘记在这阶段的时候我在干嘛，反正我就是没有进场，对，我没有进场这一个航运，可能看我是在后面的这一根有做观察，这一根也还有做观察，那后面的部分我都没有在看这个航运的部分，那可以看到哎。这个地方止稳，然后就往上飙了。对，所以说，这个就是曾经有讲过，那它的逻辑是一样。那至于为什么没有进场，其实还是着重在于说我没有那么喜欢那个船产的部分。其实之前还不会那么讨厌，但是就是吃过几次闭门羹之后，觉得说有点讨厌。对，所以说这也是验证了说为什么在之前这一波上涨的时候，很多那种比较资深的那种，可能在做一些基本面啊，或者说产业分析的人，他们比较不喜欢做域名。然后或者甚至像我这算是比较纯一点的技术分析人都讨厌，所以就知道说他们的股性就是可能就本身比较烂一点，就是它延续性没那么高。我假设我像我手上有个比如说银邦，那台光电，还有台药，然后华泰，都是因为这一波 AI 股上涨到很高点，对，他们的延续性是比较高的哦，这样子就那种感觉，但也未必。对 ，OK， 那我们这边其实就简单跟大家来讲一下哈，像目前的这个长龙的部分，好，我们看一下长龙。那长龙部分呢，我们这边简单看啊，那简单看的话，可以看到说长龙今天上涨了，它涨了 8.22%， 然后它是直接把这一个这边是什么图形？这边的图形是这个上升三角形，那把上升三角形给突破，所以说现在目前一定是等在这个地方。哦，那等到这个地方，代表说它还在跌8%才会回来，那会不会有机会跌下来？我觉得都还是有机会。那目前我看向最大级别压力在135，哦，如果说这一波先行到135。然后再弯下来到这地方的话，我觉得，就应该说这一波是，如果说你手上有的话啦，看看能不能说，到达135，然后再做一些部分的一个获利了结。那我没办法知道说它会不会延续性真的去突破。不过我看的大级别的压力在这里，然后小级别的压力在这里。小级别有可能在周一的开盘，比如说开在这个12120，然后跟那个我们刚刚贵买一样，我说一次可能不会突破。卡到压力可能就会有点回压，会不会在大量的位置在120就开始出货，然后这地方就没有机会涨上去，这还是有机会。所以说如果说目前你手上有的话，那就是去选择在这些可能是压力点的位置去做部分的获利了结。那如果说还没有的人，等到110你有兴趣的话，等到110，那或者是说就是再看后面的 K 棒长什么样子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讲这个阳明的部分哦。万海，我们先讲万海。那万海部分呢，之前有说嘛，我说这一根上涨的时候，我记得那时候有人在这个地方做进场。我记得有一个 YouTuber 啦，好像在这地方做进场，还是说他在更高的地方做进场，我忘记了。反正呢，我那时候是说要站上52块在做进场，因为我看的是大格局的。那当然这一层进场，我觉得没什么毛病啊。我觉得这层进场没什么毛病，可能就进场在这里，然后这一根当停损就被打掉了，反正就做停损嘛，没什么了不起的嘛。因为他有可能真的会，比如说这地方就真的是做一个头肩底，然后就弯上去，头肩底部，然后真的弯上去，然后做突破，这是有机会的。但是当时候我会比较关注在说，我觉得我会看的点是。他突破这一层，我比较有兴趣。那现在终于要来突破了，是不是要来突破了？是，我要来突破了。所以会不会是下周他有机会突破？然后这个线，这线有点难画，不过大致上是这样子啦。这样子 W， 如果说一样再一次去站上去52块以上，我才会真正把它当作是真的突破了。真的突破了，然后这是望海部分。但还是蛮弱势的啦，还是蛮弱势，但是就是一个 W 底的一个反转结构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个下一档这个阳明，那阳明的部分其实。他们三档的股调性其实早就已经不一样，所以说真的不要说什么看 A 买 B 的那种这个族群战法啊。那目前阳明的部分，我会看一下这个点、这个点，然后这个点，还有这两个点，其实可以看最近的，然后对应的前面，你可以发现说大概 48.7 的位置会是一个压力。那它其实跟万海有点像，就是其实有可能只是涨到压力，一波浪又下去，这是有机会。那现在目前最好的格局还是长龙。对，然后不少为什么还是长龙。然后呢，这个阳明跟这个万海其实有异曲同工之妙，都蛮弱势。而且排序来说应该是这样的，长龙最强，阳明第二，万海第三。因为阳明它的盘整区间是这样，你可以想象一下就是大家都说用时间换空间嘛，那这个时间盘整越久，那上去的空间是不是就越大？是，确实是这样。就是说这边呢，洗筹码或者说吸筹码的过程越久的话，那上去的力道就会越强，就是所谓的用时间去换取。它的空间那种感觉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讲这个再来看看这个我们的域名。那域名部分呢，
个人齁，我对它本身还是没有太大的兴趣齁，但是呢如果说哪一天跌破了今天的低点，然后去收上来的话，我就会比较有兴趣一点齁。跌破今天的低点，然后呢插针在这个地方齁，回来收回来到这个49块以上的话，我就比较会有兴趣齁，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想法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惠阳。那惠阳的话，我就刚刚有给大家看，就是说在50元的地方。好，那它其实昨天就突破了，然后今天呢爆一个非常大的量。好，算是蛮大的量，以过往来说它的量也不算小。所以说这一根到底是出货呢还是说是成功，不晓得。但是它就算我讲啊，就算它回撤到这里有止稳，这是一定第一个步骤。你想要在这个支撑去考虑的，一定要等待它日线格局的止稳。然后再来，我觉得我不会在这个地方追涨，我的话会比较考虑它有向下去做插针。对，那稍微看一下今天的格局好了。插针的话，至少啦，我觉得如果说我们切成更细的分 K 来看的话，其实有点难看懂。不过如果说插针的话，至少先把这根插破吧。哦，这个49块，这根 49.4 或甚至更低一点，把这根插破。目前没有办法得知，没有像这一个域名比较能够去 check， 因为它之前格局就是跳空开高就涨到这个地方。对，那这个汇阳的部分就没有办法那么明确，因为它是昨天是一整根直接上去。对，所以大致上这样子，就是这两档我会分别一定等待插针，然后这两档是等待突破。如果真的能够突破的话，那这一档就是等待回撤。那当然还是主要还是你有兴趣啦，你要有兴趣那才有戏嘛。就像我们刚刚讲的，我说你有兴趣的话，不要全部都丢这边，而是可能我觉得这个地方可能是一个机会，那我不想错过这个机会，那你想抓住这个机会，那你就分个十档里面分个一档给他嘛。你挑个线图最好的一档或两档给他嘛，那其他你就丢在别的族群，记忆体、IC 设计、PCB 都 OK。对，那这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做一个简略的分享啊，简略分。那当然不是看什么 BDI 什么波罗的海指数那些东西，因为我觉得可能有用啊，但是自己不想要看那么复杂。对，因为其实他们本身都比较像是一个循环股啦，就是一个可能这波上涨，可能某个时期会上涨，某个时期会下跌。对，所以有时候我觉得看那东西可能有用，可能没有用。那我没有做太大的分析。那大家上今天就这样吧。那我们明天呢才会去上下一步这个下面的这个个股。好 ，OK， 那今天这样吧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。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，请订阅及分享。再次感谢大家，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